本期江西站的主题是别样鄱阳湖。今天体验一下我们保护区工作人员的一天。哦，现在还有那个苍鹭，找到好多白鹤，感觉是白鹤。在这定一个。我试试。不错。终于要去唱完历史性的一刻，我要启动。冲向蓝天，宇宙无限。欢迎来到苏门岛，带领你们穿越沙漠。这里真的有沙漠吗？喜临门幸运旅行家，浙江卫视周6晚22点播出。